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今天上山找松茸了，刚上山就下雨了。今天只带了上衣，没带了雨裤，希望不要下太大。马上进山。水白色。哟，金大哥开张了，还靠了来一下，人家别靠坏。哦，咱捡。敲的比较便宜，敲招门坏掉了，打到松茸的。平平一朵，这是横长过来的，看水着，到这里再抬头再抬下来，头不抬下来很难描写，这都是松茸。这个倒了吗？对呀。平平一朵，漂亮。今天开张第一朵松茸就这么大，真爽啊！你看，漂亮。哎呀，这窝子来了，这次终于长了一朵了。可以呢，这还。买这多了吗？吃的多了。那时候没吃，有嘛有点大笑。球嘛在这里头。你就是打着它。我就是早就该吃了，这太松了。长着水是在大呢。把水这边早就种出来了。漂亮，大鸡枣。这我一边把它盖起来，一边被别人招住了。没发现。可以啊，嘿，又是一个精品。这里有一个，感觉还是有点大呢。不，真大，感觉大，确实大。这个在哪去呢？树林里多不，那几个是挺有着点还是干坏了嘛，可惜。说的累坏了，真的。
就在这里。是个精品。圣诞班照呀，九个打9个。要开盘了。哦，终于出了个，妈呀！青泥牛找着一个。一直去年的比今年出的多了。我去开盘了。吃东大个当然。这里终于出的多了。去年我朋友小红屋赶到出，去年老大只多一盘大牛了。找不住那个，找不出几层。现在山一直都是君子石。我跟说，其中是有多难。就是别带多大。买的沉了，够长的。同一个位置。去年多3年的还是多也可以。回家了，马上天就要黑了，现在6点多钟了。昨天从早上就来，还没有找到今天的多。还是可以呀。今天我们中午才来的，也找了比昨天还多了。接连下了3天雨了，如果再这样下下去的话，松茸就不出了。快点出来太阳吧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